做代购这个行业是痛并快乐着，很辛苦，但是同样有一些利润的存在，因为国内供不应求，市场非常非常之大。客服有6位，那么在悉尼仓库内工作人员有5位。2015年，对，是因为我的老婆在这边。在2016年的时候，我在悉尼的 Burwood 开了一间回国礼品店，是作为纯零售的，针对的是悉尼本地的一些留学生代购。那么我的客户量越来越多，零售店已经满足不了我的当时的状况，我需要更大的场地，对，所以就开了一个这样的仓库。大概一个月的销售金额会在1000万人民币左右。做这个行业2年，在澳洲买了2套房子，3-4台车。这边的很多妈妈们买货，通过我啊，他们会去选择在罐底签上他们的姓名，并且拍照。收到的奶粉如果照片和签字不相符，那一定是国内的转运公司作为调换了。未来的1年到2年，我们做成一个供应链的形式，会跳过回国礼品店，会跳过代购，直接让国内的消费者通过我们的平台来下单。可能未来的1-2年代购会比较辛苦。奔驰妈妈来了啊。我是2005年来的澳洲，当时是过来读研究生学计算机。刚开始来的时候主要是上学，以学业为主嘛。后来到研究生第二年的时候呢，一些亲戚朋友让我帮忙给他们代购一些奶粉一类的，所以才开始接触代购这个行业。现在淘宝店还是比较稳定的，当然你要花很大的心思在里面，包括前期的推广，后期的售后，很好。我们现在是有整个一个团队在做，不像当时只是我一个人在做。但是做淘宝店，要是说做好了的话呢，有可能呢，这个一年收入能拿到15到20万。做代购就是辛苦并快乐着吧。快乐点就是说，你看到国内亲戚朋友啊、你的客户啊、他们的宝宝啊，就是说，甚至是喝着你给他们代购的奶粉长大的。真的，他们的那些反馈呀、那些买家秀啊，在淘宝上，真是对我们这个淘宝店莫大的一个鼓励吧。说这个人家会不会觉得有点奇葩呀？这是澳洲的空气。我们11点开门，就经营到晚上10点。夏天晚上的时候人会特别多。最初的国内的客源肯定是我的亲戚啊、朋友啊，这样帮我介绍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来悉尼了，并且在悉尼开店嘛。来我这边有游客，也有留学生，还有一些当地的中国华人嘛，竞争蛮激烈的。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去从事这个行业嘛，因为大家知道中国真的是越来越多的人认可澳大利亚的产品。渠道呢，有工厂，有药房，有批发商，反正对我们来说，尤其是我们经店的，我觉得在我这儿的客户比较少，就会质疑我，哎呀，你的奶粉靠不靠谱啊，很少，因为我毕竟是开店的。